我想第一个我们要先感谢我们的恩喜跟我们的景静是不是可以麻烦你们上台来？来拍照，帮我拍照一下。 非常的谢谢，再次拍手来鼓励哈，谢谢他们给我们很好的导演，谢谢。觉得我们的建筑师给我们设计的这个礼拜堂是什么呢？是浓淡皆宜。你看我们刚刚热闹的，还不热闹的，每一个都是什么？都是听起来那个每个音都非常的好听哈。感谢上帝的恩典哈，谢谢你们，再一次谢谢。